哎呦，今天下雪了。怎么了，布丁？怎么了？冷的不行，冬天就得靠布丁来取暖。暖和。小家伙，暖和是不是？暖和的，你也暖和了是不是？我暖和，你手凉的，你看把它凉的，冷了吧，丁丁？不冷啊，暖和。你给瞅瞅暖手啊，暖。抱上你跟那小暖炉一样。暖。好了，多暖和呀，是不是？你也暖和是不是？你冷的？冷吗？打针，丁丁打针。冷的打针。你冷吗？不冷是不是？给我暖一暖，暖手。哎呀妈呀！迎来了冬天的第一场雪。好了。好乖呀！你去哪啊？你要给姐姐暖手啊？姐姐手还冷了是吗？姐姐手还冷啊！你先给抽抽暖吧。你就坐着吧啊，哪也不能去，好不好？那想给姐姐暖手呢？嘿嘿，好乖。好了。